最近最有名的是一个，就是整个镇都会分成两队，转身粉、面粉跟鸡蛋还有鞭炮，是这四个互相丢，然后要征服整个小镇。哦，那这个最有名的是那个瓦伦西亚的伊比，但是我去一个西班牙的那个离岛加纳利群岛，在南部也是用那个转身粉跟面粉，然后整个空气就是空气都是在飘那个粉的感觉，呼吸道都会塞住，然后我们通常都不会戴口罩嘛，这个节日的时候我们就会戴口罩跟蛙镜，然后互相丢这些，真的是蛮精彩的，但是很痛苦，就是无法呼吸的那种感觉。那怎么样叫做胜利了嘞？如果分成两队的话，就是他无法呼吸，昏倒在地上，那就是胜利的开始。全程都倒在地板上，这样太恐怖了。因为我们是观光客，我们是去玩的，我们就是乱加入的，但是当地人才会真的分成两队，然后真的有一个胜利的那种决定的标准，我不太懂，但是他们有。好玩哦！听到那个丢番茄的是西班牙的，还有丢橘子的。对，那我们有比较英国的，就是丢包子、扔包子的。你知道西班牙人很懒惰吗？他们就是丢面粉。我们是很有礼貌，所以我们把面粉当成做成包子，做成包子，做成包子。我们比较爱工作，有多少？有多少？还有什么口味的？哦、oh, ，其实就一个口味，雪里红它是甜的包子，就是葡萄干的包子。哦、oh, ，是甜的，有一点， oh. 不到台湾的面包那么甜，但是有一点。但是最特别的就是它不是固定的，所以你不可以说哦，我要明年七月去，不行，因为它不是固定的，就是没有人知道什么时候会举办。那谁会准备？因为这个地方是举办在一个小城市叫做阿宾顿，它是在牛津的刚好隔壁，真的是一两公里而已。然后那边的市政府如果有什么过年日还是皇室婚礼之类的，他们会突然投票说哦要不要举办这个活动、哦、真的、哦、真的，所以他们会提早一两个礼拜而已、哦、所以你不可以特别为了这个活动就去。所以我朋友他住在牛津那边、哦、他听到一个公告在新闻上，就是说哦明天我们要举办那个活动，所以他很开心，就说哦我没有那个参加过，因为上次是18年前，真的是现在上次是2011年，就是你要等很久才会举办。然后他去，然后他说如果你是想一个婚礼，你知道婚礼结束的时候那个新娘会丢那个花吗？对，丢捧花。对，然后可能是有十几个人在那边很刺激的啊，我要结我要结要、啊、那记得如果有三万个人都要结那个4000个那个包子的话，但是比较吃惊的，因为很多男生很多很高的瘦的那个小的都有，所以他被撞到，他不是就是哦这样的被撞到、嗯、他拒绝的时候在这边有一个人的头就搭他的脸，然后他的鼻子就爆炸，就开始流鼻血。但是他说他不是第一个人发生是这个事情，他说很多人在那边有救护车，就说哦你发生什么事没关系，坐下来给你一杯茶，就是休息一下嘛，是很正常的，因为大家是想要抢那个面包，但是没有人会吃，他们就会带回家冷冻，因为是纪念品。对，所以大家都会觉得，因为那个节日很少举办的嘛，他们会说，哦，这个是2011年的那个威利安跟2011年还留着，2011年他们会留着在他们的冷冻那边，就是为了纪念品嘛。我要讲的是日本的比较 peaceful 一点的，就是这个山路灯笼祭。这个灯笼祭很特别哦，而且非常非常非常的漂亮，你看过一次就会永生难忘。他呢在这个祭典的时候，女生呢会全部穿那个浴衣，然后传统服饰，然后他们会在头上戴灯笼，在头上把灯笼戴在你的头上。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一个祭典的发生呢？对对对，这么大的灯笼哦，戴在你的头上。那为什么会有这个祭典呢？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呢，是因为以前呢，是不是很逗？以前呢，就是有一个天皇，他们就是出巡嘛，然后呢，他们来到了这个山路这个地区的时候，突然间遇上了一阵大雾。然后呢，那个地方就都没有灯火，然后居民呢就拿着火把引领了这个天皇呢走向了正确的道路。然后自此以后呢，他们就把火把改成了灯笼，然后在他们的这个神社里面呢就去拜这个灯笼，代表的就是说呢，接下来呢这些居民都可以走向光明的道路，然后正确的道路。然后每次到了这个祭典的时候，他们就慢慢慢慢越来越发展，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他们的女生呢就会穿着像我刚刚穿的那种传统的服饰，然后头上戴着灯笼，然后会有1000个女生呢就会一起集体的跳舞。
很漂亮。然后呢，以前的灯笼上面是用真的的火嘛，所以他们其实你知道跳舞的时候不是头要这样子转来转去转来转去吗？对，他们就是会很优雅的身体在动，但是头却保持着一个很平衡的一个状态，这很难耶。然后呢又跳舞的那个舞姿非常优美，然后你知道山路是一个很乡下的地方，所以即便你现在去它都是很暗的，然后你在这么暗的地方，然后星空点点，然后那个灯笼是那种点点的灯光，就是整片这样下去是非常非常的漂亮，对，所以是很优美。终于有人提供一些我们这个日本正常的文化，对，好喜欢哦，好难得可以听到这样的资讯，很开心。但是我现在要介绍了一个，在美国他们一整年都在准备，就是为了这个特别的日子哈。哦，玫瑰花车游戏啊，这个在美国超级超级红，就是每年的1月1号啊，就是会办这个活动。那就是这个是在加州的 Pasadena， 我不知道中文怎么说啊，反正就是以台湾人讲叫帕萨蒂娜啦，帕萨蒂娜啦，对，好，就是在就是住很多华人的地方，对，就是这个地方。但是每年这个啊，为了这个游行，你看现场会有多少个人，十几万个人会参加。那就是因为它是一月一号，就是12月31号过年那一天啊，大家就是去外面玩啊什么的。隔天早上他们办这个活动。那电视台也会播现场，然后现场会有一大堆那个游行车啊，那还有很多高中的乐团什么的，那非常特别。那现场的就是现场的音乐什么都很热闹，大家在跳舞啊，那所有家庭都有人都会参加。是，那我自己要介绍这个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有很多很多年的历史，好像是120年的历史哈，已经很久。但是去年2019年。台湾有一个代表的车游行，他们得了第一名。哦，啊，有没有这个？有没有？就是台湾 Number One， 台湾 Number One。去参加比赛的意思啦，一起去 parade， 然后就比赛这样，哇，就是为了这些车，为了这些车，他们准备了一整年，就是要为了要设计他们的车，还有他们要穿的衣服啊。那去年台湾的那个好像是华航啊，跟另外一家公司，他们一起合作，然后做了一个，他们得了参加这个比赛得了第一名。我今天要介绍的是韩国的炸鸡啤酒节，对，青妹 festival， 对，因为我本身是大邱人，然后这个炸鸡啤酒节就是发源在大邱，然后就是2013年开始，因为就是韩国，因为韩国的炸鸡很有名嘛，但是韩国有名的那些炸鸡的品牌，比如说乔村，超辣，对，那超辣又好吃，然后从大邱出来的，所以是很多品牌是从大邱出来发明的，然后就是那时候2013年，大邱的政府计划在大邱要举办这个很大的活动，刚开始以为。我们都觉得这干嘛开这种炸鸡啤酒节，好像感觉没什么，但是后来越开越好，因为韩国人很爱吃炸鸡，因为就是台湾最多的是便利商店嘛，韩国有20000多个便利商店，但是炸鸡店就有80000多个，就是便利商店的4倍，所以韩国人真的很爱炸鸡。然后现在那个差不多7、8月的时候，热的时候，因为热的时候啤酒比较顺口嘛，所以是热的时候都会举办这一些。然后每年现在有100多万个人会参加。然后前一阵子代言人就是李敏镐，对，对。然后现在那个日本九州我有查过，我也是在那个国际新闻查过，然后就是那个日本九州也有学我们的韩国炸鸡节，也要学你们。2018年开始，日本也有炸鸡节，对，真的，他们是参考我们的那个。梦多可不可以有一点自己的想法？炸鸡是我们日本发明的，啊，正好是，但是韩国的比较有名啊。炸鸡是日本发明的，是有可能是你们发明，但是美国的炸鸡是全世界最好吃的。没有啊，你们叫做好吃，你们叫做 fried chicken， 我们是炸鸡。其实我觉得美国的炸鸡，我觉得美国炸鸡没什么。对啊，美国炸的方法都一样啊，就是 Kentucky， 不，没有什么酱料，我们是把它发扬光大。哎，我们的炸鸡比较厉害，里面有酱油啊、胡椒很多味道，还有明太子。因为你们要炸这些东西，因为你们的鸡肉很不新鲜啦。你太不新鲜呢，你们都是 Kentucky 还不是啊，就是压力锅啊怎样的都一样。算了，不远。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聊的哈，就是说哈，医生一定要去一次的地方。各国这些节日庆祝很经典哦，你们应该听过的就是清明节，有，很多电影你可以看到嘛，就是不可能的任务跟那个007都会在这边开场，就是这个那个 Coco 可可夜总会，它在11月1号跟2号举办的。
然后那个就是很活泼嘛，大家都看过了。第一天是熟龄节，然后第二天是成龄节，就是不一样的嘛。但是我有一些朋友他们去过，他们为了这个节目，这个节日，他们是背包客在中美洲，最后一步是在那边为了过这个节日。但是其中一个是一个很担心的，你知道那样的去旅行，他们什么都担心了。他是看太多新闻，他就是看到很多墨西哥的很负面的事，他怕他会被绑架嘛。然后他不多久他不见了，隔天早上他就回来，然后他的全脸都是那个颜料嘛。他说：“哦，我被绑架，我被抓到当地人的家。”他们是一些女生，就是把他抓到他们自己家。你突然有兴趣哈？有听起来还蛮好玩。看到他眼睛大大的，不是，然后女孩子抓应该感觉没有什么危险性，是没有。他是被抓到他们的家，就是继续喝酒，所以他担心的都是错的。看他的颜料就是这样，哇，花满满的。二分之一强 YouTube 会员开张啦！是的，喜欢二分之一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赶快加入会员来支持二分之一强哦！看完了吗？要记得订阅二分之一强的 YouTube 频道，还要开启小铃铛哦！哎，想看更多精彩的影片，欢迎点选旁边的精选的内容哦！一起支持二分之一强。